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翻嚟阿 N 与阿 Lam 呢个频道。我哋今日继续分享任剑辉艺术人生。好啦，我哋今次系讲下饮者同埋方艳芬合作过嘅电影。1952年，点错鸳鸯谱，由方艳芬、饮者周坤宁同埋伊秋水合演。1953年。芬芳艳史是由饮者、方艳芬、周坤宁同埋张活游合演。1954年，金玉满华堂由方艳芬、饮者、胡枫、江一帆合演。1955年，一枝红艳露凝香是由方艳芬啦、饮者、梁醒波同埋陈锦棠合演。七世姻缘是由新马师曾、方艳芬、饮者和白雪仙合演。后窗是和张英合演。1956年，春灯雨扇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王千岁和苏少棠合演。大地回春有方艳芬、饮者、江一帆和朱丹合演。小白菜情困杨乃武有方艳芬、饮者、欧阳剑和林娇合演。早知当初我不嫁有方艳芬、饮者、胡枫和朱丹合演。1957年，富贵花开艳阳红由方艳芬、饮者和梁醒波合演。洛神由方艳芬、饮者、麦炳荣和半日安合演。1958年，彩凤喜迎春由饮者、方艳芬、陈浩球和邓寄陈合演。火网繁宫14年，有方艳芬、饮者、麦炳荣和李海泉合演。一年一度宴归来是由饮者、方艳芬、苏少棠和半日安合演。梁祝恨史有方艳芬、饮者、靓似白和陈浩球合演。玉堂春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李香琴还有许英秀合演。香消十二美人楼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陈锦棠和谭善红合演。1959年有十二金钗状元是由新马师曾、方艳芬、饮者和梁醒波合演。鸳鸯福禄是由方艳芬、饮者和半日安、谭善红等合演。含笑饮砒霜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谭善红合演。六月雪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半日安和刘克孙合演。鸳鸯相思有方艳芬、饮者、半日安和任冰儿合演。一枝红艳露凝香由方艳芬、饮者、麦炳荣、凤凰女合演。春灯雨扇恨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黄鹤星和任冰儿合演。汉武帝梦回卫夫人有方艳芬、饮者、半日安和林家声合演。万里琵琶关外月是由方艳芬、饮者、林家声和谭善红合演。1963年大城七彩片大集会
是由忍者啦、方艳芬啦、新马仔啦同埋吴君丽合演。芬芳香艳喜迎春，是由忍者同埋方艳芬合演。也同埋罗艳卿合作过嘅电影有1951年《花木兰》，是由忍者啦、石燕子啦、罗艳卿同埋刘桂康合演。1952年《观音兵》，是由罗艳卿、雨佳、忍者同埋黄超武合演。《艳曲醉郎心》就是由吴楚帆、白燕、忍者同埋罗艳卿合演。1953年有《风流天子》，有忍者、罗艳卿、陈露华同埋何立合演。暴雨梨花是由忍者、邓碧云、罗艳卿同埋陈露华合演。卖花赞花香是由何非凡、忍者、白雪仙同埋罗艳卿合演。1954年《此子何来问句妻》是由忍者啦、罗艳卿啦、罗剑郎啦，仲有郑碧影合演。《夜祭金娇》是由忍者啦、罗艳卿、邓碧云同埋司马六郎合演。1955年有《唔做媒人三代好》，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罗剑郎同埋郑碧影合演。任剑辉舞台奋斗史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苏少棠同埋邓寄陈合演。1959年正德王海角沉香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梁醒波同埋谭善雄合演。正德王情聚怡香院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梁醒波同埋谭善雄合演。平步青云上集是由忍者啦、罗艳卿啦、陈锦棠仲有半日安合演。平步青云大结局由忍者、罗艳卿、陈锦棠、半日安合演。1960年有《佛前花送状元归》，是由忍者同埋罗艳卿合演。《代代柳文柴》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梁醒波仲有谭兰卿合演。《花灯记》是由忍者、罗艳卿同埋梁醒波合演。正德王牡丹亭戏凤由忍者、罗艳卿同埋梁醒波合演。西河会妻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靓次白同埋陈锦棠合演。琴挑误上集是由任剑辉、罗艳卿、凤凰女同埋陈锦棠合演。飞梦奇缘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冯宝宝、半日安合演。孝子闹天宫是由忍者同埋罗艳卿合演。琴挑误下集是由忍者啦、罗艳卿啦、凤凰女啦，仲有陈锦棠合演。梨花一枝春带雨是由忍者、罗艳卿同埋靓次白合演。李仙传有罗艳卿、忍者、半日安同埋靓次白。月下奇逢是由忍者、罗艳卿仲有冯宝宝同埋半日安合演。孝感动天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萧芳芳同埋王爱明合演。孝感动天下集是由忍者、罗艳卿、萧芳芳、王爱明合演。在世奇缘由忍者、罗艳卿、陈锦棠和林娇合演。彩灵宴是1961年的作品，
是由饮者罗艳卿、冯宝宝和靓似白合演。好，今天分享到这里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和记得订阅啦，拜拜。